你们看看这山有多高啊！我刚从最下面爬上来，好累啊，累得现在连气都喘不过来。我现在快到了最高峰了，前面还有一个大坡，现在继续往前。现在终于翻过了这座大山，我从下面一直推着自行车，从这儿盘山路一直上来。现在我在山顶啊，那是我的自行车。像这样的大山，我已经翻过了很多很多，那边已经翻过了好多座的这样的大山。早上好，现在是早上的7点多，好冷啊，寒潮马上又要来了。所以啊，我打算这2天骑得快一点，骑到河北也就2、3天的路程吧，有200公里。昨天是迎着5、6级大风走了1天，真的冻得要命啊！昨天说想找一破房子也没找着，今天早早的就起来了。为什么起得这么早呢？说句实话，是因为冻得睡不着了。现在又零下10好几度了。现在我要去找柴火，昨天没有柴火了，没有办法，就靠这个玉米杆做了一顿饭。现在必须得找点木柴了，因为咱这炉子小，烧这个不行，烧不了。昨天也是走得很晚了，前面那个就是公路，在公路的旁边不是特别远，挺吵的。在这个地里，玉米地里搭了个帐篷，睡了一晚上。这个地啊，它不平啊，有这个沟壕啊，这一晚上睡在这个壕里面，挺难受的。现在去找木柴。其实我每次啊，就露营啊，你们看到这个地方啊，挺荒啊，挺偏僻啊，其实没有，我是一直是顺着公路走的，只不过是我在搭帐篷睡觉的时候啊，要离这个公路稍微远一点，就是500啊到800米这样稍微远点，因为这个公路上的车啊太吵了，你睡不着觉。并不是说我骑行的地方是专门进山里，没有。火已经点着了，赶紧烤手，手已经冻麻木了，还有脚都冻麻了。虽然这儿的柴火不太好捡，但是总比卡式炉好捡吧。实在不行烧牛粪，我们黄土高原没有东西可以烧，就烧牛粪。我这袜子已经缝了好多次了，因为你天天走路的话，前面这个脚趾特别容易烂。我已经穿了4双袜子了，所以天天换也不是个办法，因为你换新的话，用不了1、2天就烂了，所以干脆就缝上吧。
一个大的加一个小的差不多了。因为没有削皮刀，所以只能像削苹果一样削。这土豆又冻了，昨天晚上。